明天要变动，今天要和大家一起分享的汉字呢，是这个qiang。这个字它在甲骨文里面的写法呢，它是这样，上面是一个羊头，底下呢是一个人。qiang这个字，它是指在我国西北部一些少数民族，当时呢居住在什么地方呢？相当于今天甘肃、新疆啊、里万那一带那些地区。这个民族呢，它主要是以羊为主。而且呢又喜欢呢把这个羊的角放在头上作为一种装饰品，所以这是一个以羊为图腾的一个民族。这个民族在历史上面也是斗战斗争，在历史上面受到三王朝反复的征讨，所以第二款这个里面呢就加了一个告示牌嘛，那意思就是这些羌人是被俘虏的，甚至捆绑起来押到三王朝去。羌这个字和另外一个字有非常密切的关系，就是这个羊底下一个女，孟姜女的那个姜，这两个字实际上都是指的羌人，在历史上面很明确的记载，这个羌就是指的羌民族的男人，而那个姜这个底下是个女，那个姜是指的羌民族女人。在历史上姜和羌都是指的一个民族，到后来再逐步演化，姜以姓为主，羌是一个民族。下面呢我就把这个字啊它不同文体的写法来演示和大家一起分享。甲骨文里面它有两款的基本性，一款呢就是刚才我们看到的它这样子写，这个上面是个尖神的羊头，底下是一个人。同一款里面呢还有一种写法呢，它是这样子写，上面呢也是一个羊头。这是同一款里面的两种不同写法，第二款上面呢也是一个羊头，底下这儿也是一个人。它不同的地方是什么呢？做了这么个符号，这个符号就好像用木头制的这个枷锁把这个人一架架起来。还有一款写法呢，它是这样，上面呢也是一个羊，底下呢这是一个人。这个地方呢它是用了一根绳，意思就是说把这个人用绳索把它捆起来。这个是在经文里面呢有好多款呢都是写在一个战俘，在商朝的时候他就知道他这样写，这就是用绳索把这个俘虏捆起来。在周朝早期呢他有关系啊，他只是这样，这个是表示一个强人。这个地方呢他也是写的一个用绳索把它捆起来的意思，都是奴隶战俘。到周朝中期的时候还没有彻底的这样的改变，他写成这样，周朝中期的时候把一款字写得这样清清楚楚的，是用把这个羌人捆起来。到周朝中期接近晚期的时候呢，他一款字呢他写得这样，真是神话中的羌人。周朝中期的时候还有一款字是写得这样，这个就是说他们自由的强人，这些都是奴隶或者是战俘。这个是在小篆的时候呢他没有写成战俘啊或者是奴隶这个羌，他写成一个自由的一个强人。小篆里面就写成这样一个，到隶书的时候他就写成这样，像隶变里面写成这样一个，这楷书就是由隶书演变过来的，楷书也写成这样。楷书也写成这样一个羌。从这个文字当中我们可以看到，历史上面这个羌民族一直是斗争斗争，后来呢这个羌是指的少数些游牧民族，就是西部的，是一个泛指。这个字在《说文解字》里面，它是指的西戎牧羊人。好，今天呢，我就把这个"羌"这个字
和大家一起分享到这儿，谢谢你的收看，再见。